大家好，今天呢，我想谈一下孟晚舟的事情。孟晚舟被囚禁在加拿大已经两年多了，孟晚舟什么时候回家，牵动着全国人民的心。最近有个消息说孟晚舟回来是有可能的，美国、加拿大方面透露释放孟晚舟的四个条件。据说灯塔国和他的小弟密谈了相当长的时间，捏咕出这么一个结果来。我把这四个条件呢简化一下呈现给大家。第一，要求中国必须释放在中国犯罪的两名加拿大人。第二，要孟晚舟认罪，还要签什么协议，要求当事人孟晚舟承认自己存在的不正当的行为。第三，这个事儿啊要美国人批准，说白了美国人扮演最后核准的角色，必须得到美国纽约东区联邦法院的核准。第四个条件呢，要华为支付巨额罚金。这呢是最新透露出来的消息。我请问诸位，你作为一个中国人，听到这样的条件，你能答应吗？是可以谈判的吗？难道孟晚舟是人质吗？你们明明这是绑票嘛，孟晚舟本来就没罪嘛。另外我想说一下，这个加拿大这个小弟没少干缺德事儿。美国对孟晚舟的指控一直就带有政治性，特鲁多政府也应该将此案看作政治案件。特朗普政府已经被美国选民抛弃下台了，你作为加拿大领导人应该停止与中国对抗，现在还不算晚。由于政治操作孟晚舟案，中加两国的关系陷入了冰冻期，不符合两国的利益。把孟晚舟当作人质，充分暴露了绑票的实质，让所谓的民主国家法治社会的颜面扫地。你把孟晚舟当人质，你这不是反过来证明你这是绑架吗？而至于在中国的两个加拿大人，他们违反了中国的法律啊，这里压根儿就不存在什么交换战俘的说法。我觉得我们抓少了，美国加拿大的间谍还少吗？在中国应该抓个十个八个的，让他们感受一下中国的压力。谁求谁，按谁的规矩办事儿。美国想让中国求美国，想让中国按美国的规矩办事儿。如果中国顺从了，那说明美国抓孟晚舟抓对了，今后美国还会这样继续抓人。我不是孟晚舟，但如果是我，我绝不认罪。去你妈的吧，认罪付罚金，祸患无穷。看看法国阿尔斯通被美国监禁多年的高管写的那本《美国陷阱》，和他是如何被骗签了认罪书，和之后发生的事情，就不难得出结论了。如果你相信美国的话，你不是天真，你就是真傻。孟晚舟的案子拖了两年多还无法定案，从这方面就可以很容易看到孟晚舟是无罪的、无辜的，美国和加拿大根本拿不出真正的证据来。美国说什么孟晚舟认罪之后，然后你们就放了孟晚舟回来了，少来他妈的这套。你们企业竞争不过中国的华为，拿人家老板的闺女下手，尤其是在中国的传统文化当中，抓人家老婆孩子是绝对不可能饶恕的罪恶，属于下三滥的行为，操你妈的。至于美国什么什么地方法院批准，操你妈的，一个绑架案的始作俑者，另一个是绑架案的帮凶，你们就他妈的绑票的土匪，操你妈的，你们有什么资格扮演这个仲裁者？大家想想，这样滑稽不滑稽？土匪绑票之后还要上山的土匪机构来批准你绑票的对象可以释放了，操你妈的，就是这种行为彻底丧失了美国所谓的道义，让人们彻底对这个自由民主的国家失去信任。至于支付巨额罚金，操你妈的，这简直坐实了你们他妈的就是绑匪土匪。美国加拿大之所以提出这样欠揍的观点，
那是因为种种迹象表明，孟晚舟团队所提供的新证据证明此前加拿大法院以及美国方面所提供的信息为基础所做的一系列判决都是站不住脚的。胜利的天平已经开始向孟晚舟的方面大幅度的偏移，这纯粹是从法律角度来谈问题的。当然我们不能太乐观了，帝国主义的本质是什么？就是流氓。美国加拿大居然狼狈为奸，想出这样交换人质的把戏，真把我们当猴耍了吗？美国是个讲人权的国家吗？加拿大是个讲法律的国家吗？这些问题值得大家好好想一想。孟晚舟带着电子镣铐囚禁在加拿大的那个照片，很多人看了都流泪。为什么？因为我们想到了当年华人与狗不得入内，那是中国人在世界上被欺负的时代，画面不一样了，本质是一样的。起来，不愿做奴隶的人们，我们不愿意被人欺负，所以我们要为中华民族的伟大复兴而站起来。孟晚舟这个案子，我希望大家所有的跟踪和关注，希望学者们把它写成一个案例，作为21世纪的一个重要的法治的案例，写入中国的法治史，让我们当代的青年受教育，让子孙后代都记住帝国主义不论怎么样变换，变换什么样的面孔，他们都是欺负人的，无论跪下还是趴下，刽子手都不会手软的。教育狼不要吃人，感化狼不要吃人，可能吗？唯有民族强大才能自保，这是我们当下的场景。孟晚舟在加拿大活得好好的，中国着什么急？着急就输了，这样就丢掉先手了。要知道在高手下棋的时候，并不是我比你多一个大子儿我铁定赢你了，没有那个可能，多数情况都是在推杯换盏之间，已经交手了无数次。实际上中美每天都在打架，美国佬给我们施压，我们也可以给美国佬施压。具体可以操作的事情，比如一，在金融层面给美国施压，不断的去美元化，催高美国的通货膨胀；第二，不断的拘押美国的 NGO 和间谍；第三，坚持在高科技行业的巨额投资；第四，发行低利率的国债用来发展高科技。由此我也提出四个这两个加拿大人被释放的条件：第一，无条件释放孟晚舟；第二个，加拿大政府公开赔礼道歉；第三个，赔偿孟晚舟小姐损失1亿加元；第四，两个加拿大人必须承认自己有罪。呵呵，估计这帮孙子不会承认。拖了2年多还无法把孟晚舟引渡去美国，可见得美加的信心开始动摇崩溃了。但是所开出的释放条件更为恶毒，正义和光明终将会站在孟晚舟的一侧，让美国永远背负上欺诈捏造罪名的枷锁，历史将永远记下他们的臭名昭著。我忽然眼前浮现电影中《亮剑》的画面，大公主大义凛然，团长开炮吧，李云龙别让我瞧不起你，团长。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如果觉得我说的还有道理，请加个关注，点个赞，谢谢大家。